这块地呢，我们这栋房子的这条线，一直到那个电线杆的位置。就是从电线杆那边切过去，包含这整条路都是，就是沿着这一个建筑物边到这一头，到这一头切齐，这样子20米，这样子过去50米。然后刚好面积跟这个好邻居在一块啊，太好了，赞，赞赞赞。